山2个山友摔落山坑不幸死亡，空勤吊挂落山。顶礼拜通报8合欢山的山友，同款是遭遇不幸。面对中国威胁，内政部修正体内疫调治规定，袂阁干那调退伍8年以内，嘛取消1年上济60天的限制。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23 AM 新闻，我是陈志安。新闻一开始，先来看昨通报的有2个山友去爬玉山，不细里煞跋落山坎，这空勤队警已经找到2人的遗体，下晡已经吊挂落山。另外，顶礼拜通报的这去爬合欢山的山友，嘛同款是遭遇不幸。昨这家己阿里山嘛传出有一个运气，最后也是救不回来。好，注意哦，不要快，慢慢。本来搜救人员到底伫搬遗体，因经过这歹行的雪地地形，要甲遗体搬到较空旷的所在，结果请空军总队直升机甲吊起去。二早中昼12点15分，直升机成功将遗体吊起去。南投县消防局讲，22接到报案，讲有一男一女有2名山友，敢若伫玉山主北方魔王坡摔落来。迄天下晡4点外，搜救人员已经发现2个人啊，不过因为地形甲气候问题，无得挖掘。23早起，搁再入去，最后才找到2名山友遗体进行搬运。中在竹北峰岔口山沟下约380公尺深。陆续发现2名目标物，为经本案搜救人员评估，已无生命真相。虽然有太阳或是阳光，但是对于冰雪变硬会造成非常大的危险。有关处提示，高山积雪样较慢，隔壁的步道是真危险，山友唔通凊彩就上山。来合欢西风也传出山难，一个4代的山友20日山，也毋过隔天就失去联络。找几啊天了后，23下晡伫合欢区南山保护群发现伊的遗体。另外，伫家己阿里山地虎野古道，里是有一个林人，敢若因为身体无爽快，昏倒在地，也是抢救无效。救援人员抵达现场后，接续急救李姓妇人，急救持续近2个小时，李姓妇人仍无法恢复生命迹象。警方讲，60岁姓李的婚姻人，李甲朋友斗阵去行古道，因为脚程较慢，家己行伫个上后壁。伊昏倒了后，互另外4个山友发现，经过山友甲消防队赶紧来急救，也是无法度恢复生命迹象，最后家属同意停止急救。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台中市工业区一间金属处理公司，透早是发生公安的意外，6个工人去洗桶槽啊时，那就是内底一氧化碳来过量，煞昏伫咧内底，赶紧送医急救。我们现场是有测到一些像 CO 的数值是有超标了哦，那还是说因为这种槽体比较密闭、通风不良的地方，其实应该还是要带一些。空气呼吸器等等啦，避免有时候是有沼气啦、一氧化碳或者一些有毒气体的蓄积，会容易造成人员你的瞬间就是可能会意识改变。初步了解，这公司是派一个台湾人的干部，甲带5个越南移工，爬入去内底洗桶槽啊，所以到中昼也无看到人转来，才发现讲有人昏伫内底，赶紧来送医。劳工局嘛派人去劳动检查，发现这桶槽内底也有其他的毒气，要求停工改善，上当要罚到30万。同款是台中这清水中型机场一栋公寓的5楼甲6楼拢放起，加在是无造成伤亡。政府警已经开始咧拆，嘛等确认所有权人了后，对以违反建筑法来开发，要求赔偿加讨这拆除的费用。怪手的机器手春长长，甲6楼脆糊糊的红门头建材拆落来，过程当中一直有物件咧落，看起来是非常的危险。台中市清水区中兴街这个公寓5楼甲6楼22透早熊熊崩落，1楼到4楼的住户赶紧疏开，为着避免危害扩大，台中市府23透早开始拆掉崩落来的楼层。因为那个房屋跟建商那个地主跟建商合建没有完成所以说里面也不是说装潢得很好啦，租金比较便宜这样子。当地里长表示，顶层放落来的公寓是中兴街87号到95号5间连做伙的公寓，不过85号因为挖进公寓，所以也做伙撤离。目前有关有20个人安置伫旅馆，7个人移亲。不过因为这个公寓的产权真复杂，台中市都发局目前当咧理清所有权人，佮有使用这条范围。
我们初估为了安全起见本来原先预估2到3天，现在预估起来至少要3天，至少要到3天的时间，因为包括我们必须要跟邻房之间做一些适当的间隔，然后还要避免破坏下面的楼层，所以我们只针对塌陷的部分的5、6楼优先做清楚。都发局表示，确认所有权益了后，会按照建筑法罚6万到30万，相关的拆除费用也会求偿。保证按算上紧3天完成拆除，了后才会评估建筑的结果，是毋是会当靠补强继续大，因若监视海沙处也会进一步鉴定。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过来看又搁出现食安的问题啊！台北市讲有民众去买鸡卵糕，已经食2喙啊，才发现讲这下底已经生菇。卫生局嘛随派人去稽查，因为伫高雄有民众去食猪排糋，这豆油罐仔内底所有一只家爪走出来。甲这店家讲，因竟然搁直接用手去掠。民众正伫食这日本式煎猪排，酱料罐出现一只家爪扫来扫去，当时看到到底实在是讲要食袂落。甲伊影片放伫网络顶面，也讲店员甲餐盘收走时，甚至用手掠家爪，虽然无甲收一声服务费，伊讲应该袂过来咯。我放弃了，因为会怕。因为那个卫生问题，我看到没有把关的很好，对，超怕蟑螂的，所以无法接受有蟑螂这件事情。日本式煎猪排连锁餐厅位伫高雄左营3体社会分店，食安出状况，卫生局人员早起来到现场来督导检查，尤其是酱料罐爱详细看清楚。检查了后无发现家爪，不过业者承认讲影片内底是真的，会依照食安法裁处3万到300万块的罚款。就是要准备开店营业，所以我们现场会另外，这间店前排玻璃桶仔内底鸡卵糕已经拢清掉啊。位伫台北天母的这间有卖食的咖啡店也出现食安的问题。之前有民众买鸡卵糕才食2次啊尔，发现下面有一粒生菇的污点，甲店头反映，店头敢若讲会退钱予伊，互民众是感觉真不满。因为我们的蛋糕是有一个底盘的，底盘跟那个上面的蛋糕，它底下是看不见的。那外长处看不见，它里面已经有点发霉，就是3天以内水果蛋糕有发霉的可能性。业者讲，店内所有物件拢是因的师傅家己做的，开店8年是头一摆对到这款的投诉。考虑这个鸡卵糕类较歹保存，以后会搁家放伫个电视柜内底。如查获贩售腐败变质食品或储存贩售逾期食品，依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15条及第44条，处6万到2亿元罚锾。台北市卫生局也派人去稽查，若是核查有原是无合格，也依照食安法罚6万到2亿罚款。记者综合报道。汤中立昨一栋大楼的态度是熊熊落落，下骹经过民众加载时赶紧闪有开，才无互伊结着伤。这监管处嘛表示，会要求大楼的所有权人来限期改善，若无食上当嘛是会当罚到30万。这穿黑色顶衫查甫人原本行伫大路，山内顶面太路刷一直落落来，查甫人赶紧用手甲头抹掉咧，赶紧走。有吓到的，哇，很大声的，全部都在那个地上，还好没有掉到它。这大楼太路落来以外，发生伫2日下晡，地点是伫桃园中立区的龙江路2段。附近的民众讲，当时太路落来时阵，也发出真大声音，来到现场也是看到涂骹有太路的这碎片。要求建筑物所有权人及使用人限期改善外，并针对修缮的费用，将依公益大厦管理相关规定予以补助。如逾期未改善者，将裁罚6到30万的罚锾。相关这太路一直落来事件，也发生伫台北市的一栋大楼的外壁。当时真侪太路对关的所在落来，当场是讲到经过车，毋若车顶落落去变形，车内的老母甲查某囝也受到轻伤，加在是无性命危险。专家讲会发生太路规落来，往往是这厝真旧，气候甲地动有关系，尤其是超过15年以上建筑物，应该定期维护，才有法度预防。你也要警示标志，警告这个行经的路人。你要在2楼、3楼的地方呢，加装所谓的瓷砖雨的防坠网。透过技术建议，过路人若是伫路的看到大楼外壁有装这个防护网，就要提高警觉，尽量行顶仔卡，也呼吁国土署未来爱订定有关新大楼太路的检测周期，才有法度避免再发生太路落来情形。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新密西根州拜五是有一场私人的汽车展览，大批民众伫咧公园，其中数2个团体哪像是去冤家，大声是一个人雄雄提枪出来扫射，落尾煞变做是庆战，嘛造成上无3人死亡，10个人受伤。
庆家现场救着封锁线，佮有10外台警车、救护车停伫边仔的街路。美国新北西高州的沙巴城市拉斯克鲁塞斯，当地日暗时有民众私底下伫一个公园办车展，吸差不多200人参加，途中刷机数爆发冲突，最后其中一个人骑出枪向警官开枪了后，乘做庆战。There was an unsanctioned car show at the park prior to the shooting. The call for the gunshot victims came in at approximately 10:10 p.m. again on 3/21/2025. The investigation so far reveals that there was an altercation between two groups of people, and that altercation escalated to gunfire between both groups. 这场庆战造成真侪人死伤，受害者的年岁伫16岁到36岁之间，其中2名死者年岁就16岁到19岁。而相反，经过送病院治疗，已经有11个人伫当地离出院。新北市的州长甲警察局长嘛下令封锁公园，采集证据，暂时已经收集到至少60个枪支卡。This is a huge crime scene with a lot of moving parts. It will take time to process it thoroughly and reopen everything. This horrendous, senseless act is a stark reminder of the blatant disregard people in New Mexico have for the rule of law and order. 新北市的州长要求彻底调查这个案件，而且呼吁民众替牺牲者哀悼，替伤患祈祷。伫新北市州的陈其院，伫庆吉案发生了后，嘛伫深夜举行默哀仪式。因为开枪的嫌犯也被抓到，警方嘛请求民众提供线索，毋望重早抓到人。高市新闻台是朋友。那讲到咱最近这中国动作是愈来愈多，中国军舰是一连3天拢来到咱的东部海峡，甚至佮公布因一款新的海底电缆的测挂器，佮有摘掉切断所有的通讯线路。那面对中国威胁，咱内政部嘛公告修正替代役调职规定，未佮限制调退伍8年以来转来训练，嘛要取消1年上济调60天的限制。调集替代役学急救的处置，协助灾民安置，伫民防出一份力。但内政部佮公告修正相关办法，大大调整替代役调集的规定，对年限、几届、几日，拢会当照需求来增加。替代役对我来讲，当然是不情愿的。平常事情很多啊，如果要请假几天，就算是公假，也是会积非常多的事情啊。很闲的时候当然是没差，如果有工作忙的时候，当然是会被卡到。只是可以放假是蛮爽。替代役的演训调集本来敢若伫役男退役了后8年来实施，不过未来爱调集退役后9年以上的备役役男。佫有一个大改变是勤务调集，原底1年总日指数袂当超过60天，未来袂搁设限制来应用规常事变或者是战时执行民防任务。让常备兵和替代役在整个的一个兵力的公平性上来讲，比较平衡的一个规范。如果有灾害发生的时候，人力动员的时候啊，能够更顺利这样。民防系统列伫替代役了后，而且会伫台南举办头一届全社会防卫论成的实地演练，老总统会亲身视察，也互看作是替代役参与民防任务实务测验的重要一部分。也若政府继续扩大动员的量能，都是因为外在的威胁一直来。中共电侦舰天宽星号连续3天，互发现侵入台湾东部的海峡。23透早出现伫乌石片东平大约32海里。南华早报佮报道讲，中国公开一款新型海底电缆强力测断器，讲伊会使伫海面下面4000公尺作业，会当测断全球上坚固的水底通讯或者是电力线路。用特殊的船只专业来执行这种断缆的工作，那这个冲击就会非常的高。那我举一个例，今天如果断一条海缆，对台湾的影响可能还算有限，但是一旦断了2条或2条以上，影响会非常的全面哦。虽然报道是讲装置检测目的是民用好物件或者是海底采矿，不过专家提醒讲，袂使无注意到背后相同的用途。政府应该提高侦测的频率，甲各个交换情报，来防止海底电缆受到超工的破坏，影响到通讯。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专门咧翕反中国影片的美国 YouTuber 乐乐法理讲，已经摕到咱的就业金卡的资格，来到台湾，所以无法度入境。这移民署是表示，因为这当事人正前有牵涉到非法工作，所以才会管制一段时间，袂使入来台湾。然后正式搬家搬到台湾去，那边开始在那边长期生活，非常期待。没有想到，八字还没一撇。我已经被拒了。中文真认同的美国籍 YouTuber 乐乐法理讲，家己伫中国求学，摕过共产党的奖学金，煞行反共的道路。伊一直透过网络影片，声称家己坐飞机来，准备伫台湾当期大，
煞无法度入境，互伊真伤心。因为伊得到合法文化艺术类的就业金卡的资格，煞无法度入境，引发讨论。经据查证，确实是他们很多外国人未经工作许可参加国内的电视台的政论节目，那就是已请我们劳动局依法裁处。台北市劳动局表示，劳法律进行总统大选期间，就用政论节目牵连到规划工作，互采取管制一定时间，期间无法度入境。非法工作案经台北市政府劳动局裁处，移民署依禁止外国人入国作业规定，管制一定期间无法入境。目前乐乐法律仍然在管制期间不符合合法就业金卡的条件。当事人可能会误以为说，是不是因为他申请了就业金卡，所以原来的那个裁罚的时间就取消，去做暂时禁止他入国这个过程，看起来是符合裁罚的事实。移民署指出，乐乐法律因为采取在案，按照相关的作业规定，搁伫管制期间无符合合法就业金卡的条件，已经按照规定撤销许可，日后解除管制会当搁申请。我们基本的立场是，法律之前的条件应该是一律平等，不管任何人，只要违反相关的规定，处罚就照规定处罚。民进党立委王定宇表示，已经有真侪位立委协助乐乐法律，希望会当透过申诉解决这个代志。公司新闻采访报道。第二届歌仔上星全国歌仔曲调大赛，今年是有超过2000人来报名。为着要鼓励家庭规家伙仔来做伙来唱歌仔，今年佫特别有开团体组的。今日伫高雄总决赛来看现场选手精彩表演。无论是骹步、手势，也是声调、押韵，拢表演家长有办的。第二届歌仔上星全国曲调大赛23举办成人甲团体组的决赛，参赛者除了传统的曲调，嘛有人选择用轻松的曲调来表演。笑会安东哥买菜大师，观众是看甲笑嗨嗨。目前准备要做高中台语老师的景俊杰，用打进生活的台语词配合活泼的曲调，摕到成人组的冠军。做一个台语老师，伊表示用歌仔来学习台语文对学生真有帮助。伊会让甲所有的文吐音甲白吐音拢分甲清清楚楚，而且唱歌戏会当讲所有的代志。伊要看伊要讲伊的心情，也是要讲今仔日伊即马咧做啥物代志，其实都全部都会让用歌戏唱出来，所以嘛会让考验学生对咱台语的语词的用法。不管是演唱还是演出表演的方式，互阮拢感觉真欢喜，感觉到哇，遮尔侪人介意歌戏，实在是太好了。为着要互更较侪人接触歌仔文化，今年的比赛延续去年，除了有少年组、成人组甲专业组，佮特别增加团体组，鼓励时大少年通组队来比赛。专门来唱歌仔，互传统文化会当伫无共世代继续传化。记者邱朝阳高雄报道。中正大学台文所是邀请家己大拿图书馆，配合文化部的台语家庭计划，用台语来介绍户外的生态环境，佮利用社区种植黄芪仔花来做分果，用台语来了解在地人文风景。上课的老师用台语一边紹介黃芪仔這項在地產業，一邊教大家安怎做，甲參黃芪仔的蔣大豆仔來吸做粉果。中正大學台文所邀請家己園大拿圖書館舉辦台語家庭的課程，要讓台語的學習會當活進在地生活。自然同活潑學習的方式，行入去社區熟悉因甲別人無相像的生產因有啥物風俗即擺少年的爸爸媽媽嘛，攏袂曉講這台語，所以呢，我希望講，甲這爾水的語言一定愛甲伊這個文化甲伊保留落來，甲伊延續落去。除了黃芪仔手作體驗，活動閣有安排行讀，帶參加的親子家庭去看社區保育戶外的所在。參加的家長就講，這個課程甲一般的台語課較無共，若有在地特色，閣有生態的環境教育。培養囡仔一個會使用咱的台語，會讓因當增加這印象甲因的新的知識安尼。
透过实地手作实地去看吼，安尼会当互因会记忆吼，伊个记了较深，安尼会当记了较牢。中正大学台文所表示，台语的学习无应该干那伫教室内底，配合社区的特色，互台语的学习活进生活，嘛会当互参加的家庭搁较入捌在地的产业甲发展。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鼓励大家开嘴讲台语，文化部推动台语家庭提点数赚奖励金。台语路协会嘛表示，透过这个计划，已经互台语活动渐渐拖到各县市。不过嘛有家长是建议讲，这活动的资讯较细线，希望当检讨活动网站的设计，佮扩大网络宣传。啊，你家有，两支手，有比你头壳较大无？伫菜园啊，种一粒菜头，大人囡仔同齐出来甲扣起来。除了这场台语的神农教育，最近台湾各县市也有哪来哪济台语活动，配合文化部台语家庭计划，鼓励更较侪家庭开嘴讲台语，参加台语课程活动，通扣点数提奖励金。长期注心推广台语强学的台语路协会观察，台语家庭计划毋但鼓励原本对台语真重视的家庭，也鼓舞一寡拄想要用台语沟通的家庭。其实我嘛有拄过足侪，就是因兜无咧讲台语的，因为参加这个活动，伊就顺续就加入去强学团，因为讲原来台语家庭因咧讲台语，生活咧讲台语是安尼做的其实无遐尼困难。参与台语神农教育活动的家长表示，因真支持文化部咧推广台语家庭计划，不过伊感觉目前的活动课程资讯伫社群较无集中，而且毋是大家拢知影爱去台语家庭计划网站找资讯。这个信息拢足细线的，拢咧分布咧无共款的社群啊，还是讲咧无共款的 fans page 啊，即款社群的顶端，应该文化部即嘛，因为即个计划伊有一个网站，还是讲迄个名册专业，但是可能毋是真侪人知影讲要安怎操作。目前台语家庭计划第一阶段扣点提奖励金对228延长到3月底，第二阶段对4月初开始。家长表示，希望这个好的计划会当互更较侪人知影。伊认为会使伫社群加宣传，互大家了解通去网站找活动。也建议网站顶悬会当照月份活动类型来分类，对一开始有意愿要参加活动的家庭会较优先。记者张家嘅柯秉哲、唐远报道。明仔载天气啥款来看详细资料。北部地区14度到30度。中部地区14度到29度，南部地区15度到29度，南部地区15度到27度，外岛地区14度到25度。感谢你收看今日 AM 新闻，我是陈志安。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报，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